下这个礼拜第一次考试。啊，只要我们按照我们的 schedule， 对不对？第一章、第二章完了就是要考试，考第一次。啊，那我上个礼拜也跟各位报告过说，事实上我们有一点 delay 了，对不对？因为放了一次的台风假，是吧？好，那有同学哈、哦、对这个 tools compliment 还不是很了解，好、哦，因为这个以前没有，对不对？你在这个上这门课以前，你从来没有接触过什么叫 tools compliment， 啊、连这个 binary 就是二进位法都几乎都没有碰过，对不对？好、哦，我知道可能有一些同学，可能你以前在做数学，啊、哦，可能有一些参考书里面会告诉你二进位，然后叫你算二进位，但是我相信那个很少很少很少，啊、哦，这种同学应该是很少，啊、哦，因为我以前高中我也没有摸过什么叫二进位，管他什么二进位，十进位都学不来了，还学二进位啊、哦？好，但是我们现在就是对于电脑来讲的话，它只接受二进位，所以二进位的东西要很熟。啊，那对于电机系又很熟，啊，但是你说，我呢，我一定要二进位，我以后才会写程式吗？不，啊，你以后你写高阶语言的程式的话，你还是写你的十进位，啊，那电脑会自动把你翻成二进位，那是电脑的事，所以你不用去担心它，啊，但是你懂二进位的话，代表说你懂电脑里面的内部的运作，啊，所以以后你在设计这个数位电路。啊，设计数位电路一定是二进位，啊，你在设计二进位电路，或者你在跟其他的朋友或怎么样聊天，哦、啊，你就会显示你懂得很多，啊，好，那所以我们再把这个二进位再稍微跟各位这个解释一下，啊，就是我们的整数，我们的整数正整数或零，是用二进位表示，啊。那用二进位表示，事实上我们不需要 tools compliment， 等于我们用的是十进位的那种，我们所谓 triangle 的组合方法。就是我们代表一个步数 negative 的数的话，我们只在一个正数的前面给它加一个负号，啊，那就代表它是一个步数。那这种方法我们叫 triangle 的组合方法。啊，那这种是我们时间位里面用到的方法，但是用这种方法，你在做减法的时候，你在做正数的加法的时候没有问题，但是在做减法或者在处理负数，你就会出现问题。为什么？你在做减法的时候，你就要去判断说，哇，被减数跟减数哪一个比较大，对不对？假如被减数比较大啊，那出来结果就是正；假如被减数比较小，那出来结果就是负。所以你这样变成去这样子去做减法，啊，那这样子做减法效率不好，啊，尤其在电脑里面讲究的这个速度啊，啊，我们在讲究的速度，不是说一秒两秒哎，啊，也不是像这个跑一百公尺的时候差个0.01秒，0.01秒在电脑世界里面算是一个很庞大的速度，啊，所以我们处理的我们关心的都是什么10^-6次秒，10^-9次秒。考虑的是这种东西，啊，所以你只要多一个步骤，那么你的电脑就比它可能慢了一倍，啊，慢了一倍，那慢了一倍，你说，哎呦，那跑像跑我这个程式，对不对？跑一秒钟出来跟跑两秒钟出来没有关系，哎，事实上没有关系，对不对？谁在意一秒两秒？但是你跑上大程式啊，比如像现在那个什么，那个搜寻引擎啊，那个处理的资料量很大。所以你说，哎，我的电脑比你慢一倍，那你就卖不出去，啊，你搜寻一个东西，哎，我搜寻20分钟，得到答案，结果你要搜寻40分钟，啊，那像我们现在处理有些资料量很大，可能要跑个一个礼拜，啊，有些大公司它是晚上跑，它白天不能跑，啊，因为假如是白天跑的话，它那个程式就把所有的人的时间，电脑的时间都吃掉，所以它都是安排在晚上。那所以要有一个程式的，哎，这个在你的电脑上面跑，啊，一个小时，结果呢，在一个比较慢一倍的电脑里面跑，就是一个礼拜，就那叫跑两个礼拜，那一个礼拜跟两个礼拜差别就很大，对不对？
哦，各位现在有没有坐过高铁？高铁你看，从这边到台北，事实上是省了大概至少坐那种两个小时，对不对？你坐自强号大概是四个小时或四个半小时到台北。但是现在哦，几乎万万的人都去坐高铁，为什么？你虽然才差一倍而已啊，哦，差一倍那感受就不一样了，对不对？以前你坐自强号上去，好吃个便当，哦，然后睡个觉，然后再把那小说拿出来看一看，哎，这些事情都做了一轮了以后，手表一看，哇，还不到两个小时，对不对？那还要再扣扣扣，还要再弄个三个小时，他心里就很烦躁啊。那现在没有啊，现在你只要做那种直达的，所谓直达的就是中间只停台中，对不对？那、啊、当然是在前个板桥那个有停没停都差不多。那你呢？你上进车子里面，啊，哎，把便当打开吃一吃，啊，然后呢，嗯，这个外套披一下，睡个觉，起来可能就已经到了。他在跟你讲板桥站到了，对不对？那差别很大啊，啊，那有时候你连角度都还没有拿出来看哦，他已经到了。然后这里面差一倍的时间，这个差别是很大啊，所以我们就是要讲究，就是你能省一步就省一步，因为它可能就是直接是差一倍啊。好，那所以你用这种 finagative 的方法来表示一个步数或者来做减法，它就很没有效率，所以电脑才采用 tools complement。 那 tools complement 它在做减法的时候，做加法大家都一样啊，但是在做减法，哎，他就是不需要去比较说被减数跟减数谁大谁小，啊，然后也不用说做完了以后去说，哎，假如是被减数比较小的话，加一个负号，哎，这个步骤都不用做，啊，你只要把减法的当作加法来做，做完了就做完了，做完了就是减，啊，所以今天要做三步，对不对？啊，这个。比较被减数跟减法大小，这第一步。第二步，啊，真正执行动作，啊，执行这个减法的动作。那第三步就是加负号，原来要做三步，现在只要做一步，中间那一步。啊，当然你要把三步变成只有一步，那么你的表示方法就要不一样，就不能用 sign negative 的方法，啊，就要用 tools complement， 啊。啊好，那 tools complement 的方法呢？那基本上就是我上次跟各位画了一个这个图，啊，我把它放大一点，啊，那这边是连，比如说我们说我们用三个 bit 来代表一个数，啊，那三个 bit 是不是总共有八种组合？你可以代表八种状态，对不对？那八种状态呢，我们希望能够表示正的，也表示负的。啊，所以有四种状态代表正，有四种状态代表负。啊，这三个变好人代表八种状态。啊，那我们就让它就是有四种是代表正，有四种是代表负。那所以你想要用000来代表整数哦，那就是说你这三个变能代表零到三，零到正三，这四种状态，零一二三。好，那剩下还有四种状态是代表负的，就是负一、负二、负三、负四。啊，所以你就从零那边砍，啊，零一二数个一半，比如你可以代表八种状态，那就数一半四，零一二三四，哎，零一二三这四种。好，这它代表零跟正数就是这四种，然后剩下的就是负的，就是往零后面数，就负一、负二、负三、负四，那就是代表这八种。好，那你讲了两个边的是不是可以代表四种状态？所以这两种是代表零跟正，然后两种是代表负。所以知道说，假如你有两个边，那你能代表正的最大到多少？是零一，那两种状态最大到正一。哎，那你负的最小可以代表到哪里？就是往零往左边数，负一负二啊，所以就负二。所以拿两个边的，你就可以。代表负二、负一、零一。好，那你假如是三个 bit， 那就是负四、负三、负二、负一、零一二三。那你假如是四个 bit， 你就有16种状态，对不对？
所以你正的跟零是可以代表八种状态，就是零到七是八种啊。那负的话呢，就从负一、负二、负三到负八，所以知道说四个变的就是负八、负七、负六、负五、负四、负三、负二、负一，零、一、二、三、四、五、六、七，这是。那以此类推，啊，你五个变成六个变成最大的一个表示到多少，最小的一个表示多少，多少？好，那我们刚刚讲说它能够代表哪些数，对不对？三个变能代表哪些数的，四个变能代表哪些数？但是他们真正的表示方法是什么表示方法？你就看这个，啊，零零零，所以我们刚刚讲说零零零是有八种状态，对不对？那八种状态，你就把这条线啊，就这里是零，然后这里是零一一，代表是正三，这里就叫正三。好，那这里就是零，那中间呢就是一二，所以这里就没有。啊，这边就是零零一，它就是代表正一。啊，然后这边呢就是零一，就代表正二，实际数也是正二。好，然后再来这边，啊，我们又看这一，这边代表一零零。啊，然后一零一，一一零。好，那这边是负四跟负三跟负二跟负一。好，那我们再把这边用红色的，好，我们把它延伸到下一位，下一位就是一零零零。好，那这个 truth complement 呢？它事实上是从这个图发展出来的，啊，就刚刚有一个人，他画了一张，我不晓得他是不是跟我这样画，啊，但事实上差不多的 idea， 有些书本是用一个圆圈，啊，好，那所以你想要正的话，就是说，好，这个数呢离左边多少距离，那么它就代表正的多少，所以你看这边零零一，它离距离这边是一格，对不对？所以它就代表正一。那这边零一零离这边，啊，这两格就代表正二，啊，这边离三格就代表正三。然后假如呢，你第一个数是一，那就代表是负的，所以它就是离右边这里，这个红色的这里多少格，那它就说这个多少。所以你看这里哦，这里一零零这一个，就是一格、两格、三格、四格，啊，所以它代表负。好，然后负三。它离这边一格、两格、三格，所以它代表的就是负三，以此类推。所以这个 truth complement 它真正的意思就是这样。好，那我们有跟各位介绍说，你要求一个数的，比如说正一，对不对？那正一呢，你要让它这个用什么样的二进位来表示正一，写成 truth complement。啊，对，这代表负一，原先要负一。啊，那你要用什么样的 truth complement？ 对，用什么样的 binary 二进位来表示这一个负一？那我们有介绍三种方法，对不对？第一种方法就是说，哎，这个负一要怎么样代表负一？我就从这张表里面去查，它距离这个红色的这里一格。好，那个二进位的数字就是负一。好，啊，所以你看，你要代表负一嘛，啊，它是距离红色的一格，啊，谁距离红色的一格？一，所以一就代表负一。啊，所以你可以把这个表格画起来，啊，然后呢，你看你要负多少，你就从这个表格里面查。比如说我们现在要代表负三，对不对？负三，那负三我就哦，这个表画出来以后，我就在这个红色的。第一，这个红色的三格是谁？一二三，哦，这个人就是一零一，就代表负三，那 OK 吗？这是第一种，哦，也就是我最推荐各位用这一种，哦，那、啊、
你用这种你会觉得老师啊你在骗我，对不对？那现在八个状态我可以画，那你要现在跟我讲说十六个变成我要怎么画，对不对？那十六个变成我一画，这个整个中央大学的校园那张纸那么大，我都画不下去了，我要怎么数？好，那这一个画这一个，主要让你知道其他的两种表示法是怎么来。所以你知道这个意思以后，你其他两种表示法就可以推出来了。好，你不要去背那些东西，反正可以用这个很简单的方式把它推出来。好，还有等一下我们再介绍 overflow。啊，什么情况之下 overflow， 你都是用这个组合，很容易你就会理解。那你想不要，啊，你都是用数学在那边倒来倒去，那当然 OK， 那我不反对啊，但是用这个方式比较简单啊。好，所以这是第一种做法啊，第一种做法你就看这一个正数，就是它距离左边几格，所以比如我们说正三。用 truth complement 表示出来是多少？那因为是正的嘛，所以它是距离左边三格，一格、两格、三格，哦，是零一，就是正三的 truth complement 的表示方法。好，然后呢，负二 truth complement 表示方法是多少？啊，因为你说是负的，所以是距离右边这里两格，把它一一两就代表负二。好，所以这个是一种。第一种啊，你怎么样算出它们的方法？那第二种呢，就是我们介绍过的啊，上个礼拜也介绍过，就是你把它全部的数，比如你现在要代表负二，对不对？那你把负的先拿掉，先把二用二进位把它表示出来。好，那表示出来完了以后，你在这一个，在这一个把这个二进位这个数。把它零变一，一变零，对不对？然后再来再加一，好，这是一种做法。好，这是第二种。那第三种呢，就是你从你要做负二嘛，那就是把负的拿掉，先把二的用二进位表示出来，然后你从右边往左边数，数到第一个一为止，全部都靠一，对不对？然后第一个一以后，这零变一，一变零。它就是第三种做，好，我比较建议的就是你要用第一种做。那第一种做法，刚刚虽然说是用数的，其实你不用用数，啊，我举个例子来讲，比如说我现在说，我现在要用正二，对不对？那我要用负二，负二到底要怎么表示？那很简单，你看，你把这个，我们刚刚讲说是，你就是二，啊。二距离这个红色的一零零零有几格嘛，对不对？那它就是这样，它的二进位就是那样。好，那它的 truth complement 就是那个数，对不对？啊，比如说这个二在这边呢、啊，好，然后你就是距离这个红色要两格啊，就是两格，对吧？就是这一个。那这一个是等于多少？是不是相当于红色的一零零零减二？对不对？哦，红色的一零零零减二，就是这个，就是这个。所以你现在要负二哦，对不对？你可以说我就用第二种或第三种方式把它做出来。那你用第一种呢？那就是负二没什么，负二就是一零零零，就是右边这里。好，然后你要减二，你做出来就是这个。不信你看看一零零零。二是不是零零一零，对不对？那你要减减看，你把它减一减，减一减，这边是零，零点零在这里，零点一不够啊，所以接一位，接一位过来就是二，好，从这边接一位过来，这里就是二，二减一，就是一，对不对？然后你被它接一位，你没有东西啊，所以这边的接一位变成二，二边它接一位。所以这里就变成一，然后这个一边借走了就变成零，对不对？但是因为我们只有三个变差，所以第四个就不要管它。一一零，它是不是就变成？好，这样子的做法就是第二种跟第三种。所以第二种跟第三种这个方法怎么来？就是从第一种来。好，
啊，你回去自己找几个数做一做，你就知道啊，为什么第二，为什么二这个 truth complement 可以这样算，啊，可以连变一，一变零，然后再加一，还有不然就是从右边就是数数到一为止，然后左边就是一变零，零变一，全部都是由这个方法做，啊，所以你只要第一个方法你知道了以后，第二个方法、第三个方法你放到这里，了解吗？啊，好。所以你怎么样，我们怎么样，这个整数用 truth complement 的方法怎么表示出来啊，基本上就是这样。好，那我们把它表示出来以后，我们也可以，我们可以把这一个正数、正整数和负整数用二进位 truth complement 表示出来，对不对？那一个 truth complement 的表示是它代表是多少，比如说你怎么知道说一零一代表负三，对不对？啊，那我们也教你两种做法，一种是怎么样？啊，事实上也是三种啊。第一种是一零一啊，距离这个一零零零是多少？对不对？那距离一二三三个，所以它是负三，对不对？啊，那、啊、你该怎么样啊？就说一零零零去减掉一零一，对不对？那、啊、减出来就是三啊。啊，所以它是负三，一样的，就是用这个，全部都用这个道理去做就 OK 了。好，那第二种做法呢，就是用这种方式，你先取 truth complement， 再把它还原一次，啊，把一零一立马取这一个一变零零变一，然后再加一，那你就会得到什么？你就会得到正三。好，啊，所以说，哦，这个数是负三。都 OK， 都没关系。那我们还教各位一种，就是你把这个第一位都是用负的，对不对？都是一负一乘上二的平方，然后加上零乘上二的一次方，加上一乘上二的零次方，对不对？这把它出来就不少。这个方法也是跟我们这个方法一样，好，你就是用一零零去减掉它，那你就自然就得到那个数。好，所以其他的公式都是从这个图出来，所以为什么这个图很重要？好，所以我都没有去背那些。啊，我每次想要上这个课，我都鼓励大家，你只要会一种，你只要会第一种，你其他的每一种你都可以推出来，啊，你都可以把它推出来，没有问题。好，所以这是我们做 complement 的做方法。啊，就你一个正整数、负整数或零，你怎么样把它用出 complement 表示出来？那、啊、第二个就是一个 truth complement， 你怎么知道它是正多少、负多少？好，哎，就是用这一套。好，再来，第三个就是 conversion， 对不对？啊，你怎么样把这个正十，那不是正十二，把它表示成二进位，对不对？他说我们这一直除二，一直除二，一直除二，啊，啊，这三个礼拜我就教你。那一直除二，一直除二的道理是什么？就是因为你可以把那个十二写成这个啊，比如说你先把十二十进位，对不对？然后你写成 A 四乘上二的四次方加 A 三乘二的三次方加 A 二 A 零乘上二的四次方，来，把它每一次除二就是一个。最右边的这一个系数就出来，啊，就这样。那、啊、所以是用这种方式，所以为什么要一直除二，一直除二，一直除二？啊，那、啊、等到我们介绍第五个这个的时候，就这个是整数，一直除二，一直除二。那你要小数的话，要一直什么？一直乘二，一直乘二，一直乘二、啊。道理都是一样的，一样是写的这个式子，然后在数学上面动手脚，它就出来。好、啊，好，所以你怎么样做？哦，把这个一个十进位的数字，把它转换成一个二进位的数字。好，这个什么叫做 conversion？ 好，再来我们介绍 operation， 你怎么样做 truth complement 数的相加，对不对？那你怎么样做 truth complement 的相减？假如你有两个 truth complement 的数的话，你就给它加起来。啊，你要做相加，你就给它加起来。然后加起来，比如你讲三个 bit。你加出来以后有第四个 bit， 第四个 bit 不要管它，
把它丢掉，第二个资源回收统计，啊，你把它丢掉就是，你就取三个边，那个就是答案。好，所以你要做交法就这样做。那你要做减法呢？你是把减数，那个减数啊，被减数是前面的，对，你是把减数呢，把它做 push company， 哎，那它是变成负的，所以呢 ，A 减 B 就把它变成 A 加负 B。所以是把那个 B 把它做 two company， 它就变成负 B 了，对不对？那你这边一样就做掉，就做 A 加负 B。所以在 two company 里面，没有所谓减法，减法就是掉。好，所以只要做一个 two company， 你就可以要掉把它做。好，那所以我们昨天上个礼拜就到这边啊，就是我两个 two company 的数的整数，我把它做加法或者做减法。啊，基本上就是在做加法，啊，所以我呢把两个数字方面做加法，那我们一样一个逼着一个逼着做，然后进位进位进位，啊，但是最后的那一个进位把它丢掉，不要理它。哎，好，但是不要理它了，有没有碰到一个问题啊？啊，那什么时候不要理它？什么时候要理它？对，啊，我们刚刚讲说不要理它的话，就只要对的话。只要你做出来的结果是正确的话，那你就不要理他，啊，啊，但是呢，假如做出来的结果不正确呢？所谓不正确是什么？就是它的异位嘛，会 overflow 啊，对不对？你看，我们看看这个例子，好，我们再看这里，比如说我假如说零零零加零零一，好，那你就说哦，这个加起来零零零加零零一加起来。是一零零，对，好，这个答案就好。管它有没有进位，这个有没有进位，就跟我没关系。那这个答案是对的，对不对？所以 OK 啊。好，好，那我们现在再举一个例子，比如说我现在说零一零，啊，我们现在把零一零，然后呢把它加上一，对不对？把它加上一。那这个结果呢，出来是一零零一，对不对？他们说啊，你把第这个 carry 这一个进位把它丢掉，所以得到结果是零零一。那这个答案是对的，啊，是正确的。为什么？因为零一零是二嘛，二加上负一，结果是正一啊，没错，正一啊。你把这个一丢掉，它就是正一，所以这是对的。好，但是呢，假如我们这样做。假如我现在说，我现在把零一，零一，啊，加上零一，来，那你说好，照加一零一，这样，哎，拍子，这个就错了。为什么？因为你加起来零一一加零一零应该是多少？应该是正五，对不对？应该是五，但是我们的一零一是多少？一零一是什么？是负三的，对不对？一零一在我们这个系统里面它是负三的，所以你假如说哦，不管管它有没有进位，那答案就是一零一，哎，错了。你在一个你这三个bit的这个系统里面，你的一零一不是代表正五吗？是代表负三，所以这时候它就错了。所以你就要有一个机制。好，有一个机制，好，那我再举一个例子，好，我们这个是错的，对不对？嗯，那我们再举一个例子，比如说我现在说一零一，把它负三加负四，一零零，好，哎，你看负三加负四，我们不要管二进位系统，它加出来应该负七嘛，这是正确的，对不对？但是你看，我们用 two company， 我们把它加起来一零。零一，对不对？一零零一。结果你说啊，最后那个定位把它去掉，他说这个没有，这不见了。那答案结果，你得到的结果是零零一啊，零零一是多少？零零一是正一，对不对？那所以就错掉了，好吧？好，那所以你就会有一个疑问了、啊，哇，那到底我什么时候才可以相信他做出来结果是对的？
好啊，什么时候它出来结果是错的，所以我们就要有一个叫做 overflow detection， overflow。好，那这个 overflow detection 呢，就跟着我们这个加法器在一起。所以，假如我是 overflow detection， 啊，说，哎，你是错的，你算出来是错的，好，那我就把这个结果丢掉，换掉说这算出来结果是错的，所以我这个程式呢就停止，啊，因为它做上去没有意思啊，你就做错了，对不对？好，那像这个例子也是一样，好，他说 overflow detection 说，哦，你错了，那所以你也就这个程式就停止，好，不能再继续做下去。但是我们刚刚的例子，比如说你像101加上010，刚刚那个例子，101，这里，啊，101加上010加这个，好，这都算是11。那 overflow detection 说，哦，对 ，OK， 没有 overflow， 好，所以我们就也说这个指示就好了。那现在就是说，什么时候 overflow detection 都是对的，什么时候 overflow detection 是错的，对不对？那我们就要想出一个方法来侦测它是不是对或者错。好，所以 truth counting 最重要是在这个对。啊，否则它很简单，其他都很简单，但是就是这个 overflow 的 detection 就比较困难一点。啊，好，那这个书本上呢，我们的书本上呢，它只讲了两句话。他是讲的是，对，所以你要做 overflow 的 detection， 要么就是用这个方法，要么就是用这个方法。好，那假如你看到这几句话，你就知道说 overflow， 这我们叫做 overflow test， 啊，测试看它有没有 overflow。假如你看到这两句话，你都懂，啊。那我鼓励你从今天开始不用来上课，哎，不用来上课了，对不对？你会这两项，你这样一看就知道，哦，他的原理是什么 ？OK 了，哦，都懂了，就不要来上课，真的，因为你已经懂了，不要来多了，就不要来上课了，哦。但是我只会懂，就是你要我问你说为什么是这样，你要讲出道理哦，啊，你不能说，哎，我懂啊，为什么？因为这个每个英文单词我都懂、啊，对不对？啊，对，我懂，哎，我懂的意思不是这个意思。好，但是我们现在来看看这两个，这个 overflow 的 detection 呢，怎么样 detect？ 啊，怎么样去侦测对吗 ？overflow？ 那我们先不要看这两句，我先告诉你什么时候会出现 overflow， 什么情况不会出现 overflow， 然后在那些情况底下，我们再来测试这两句话对不对？好。这个很好玩吗？这一章最好玩的就是这两句话，啊，但是书本上呢就是写这样的。好，你看我们现在有两个数 ，A 跟 B， 我们刚刚讲的说，我们刚刚已经讲的说，我们不做解法了，对不对？好，我们只要做加法就好。好，所以我们现在说，哎，我现在把它 A 跟 B 把它加起来。啊，有两个数 ，A 跟 B， 他们都是 truth counting 的数字，换算成它也代表正的，也代表负的。好，我们把它加，那加起来 A 加 B， 你在做加法，有几种情形会发生？来，第一个情形就是 A 是正的 ，B 是负的，或者是 B 是正的。A 是负
这是没有关系。好，换句话说，有一正一负。你好，你只要有一正一负，你的职业上面是他们不会有不合格，对不对？你好，比如说像这一个，这个三个变，你只要 A 是正的 ，B 是负的，那么 A 好 ，A 是不是一定是小 A 等于三，大 A 等于零，对不对？然后 B 呢 ？B 因为它是负的嘛，所以它一定是小 A 等于负一，大 A 等于负四。所以你把这两个数加起来 ，A 加 B，A 加 B 出来的结果是多少？是不是它一定是介于二跟负四之间？对不对？好啊，所以它不会在我们这条线以外，对不对？因为我们这条线已经可以连到负四了。那、你说二到负四，啊，你的范围是二到负四，所以你在我这条线里面，所以我们直接上周，它不会产生 overflow， 对不对？但是问题是你，我们这个是用数学上面这样去做嘛？那你今天你假如说，那你用这个电子边，用我们的演算法或电子边在电脑里面做，这个方法就不顺。为什么？因为你要去侦测它是正的还是负的，对不对？啊，这个应该多一个步骤了。所以我们不希望在电脑设计出来的东西是要去看说你是正的还是负的，你是大的还是小的，因为每一个步骤都会浪费时间。好，所以呢，我们直接上是说它不会产生问题，一正一负的话不会产生问题，对啊。但是呢，我们在设计电子电路的时候，我们要去讨论什么？好 ，A 正 B 负，还是 A 正 B 负和 A 和 B 正 A 负？好，那我们又可以又要分到什么 ？A 的绝对值大于 B 的绝对值，好的 ，EA 就是 EA。好，那因为这两个是对称 ，A 正 B 负跟 AB 正 A 负，你算出来 A 正 B 负，那你要讨论 B 正 A 负，原理完全是一样，对，好，所以我们这个要把它，就要讨论这一个数，这条 A 的绝对值大于等于 B 的绝对值，好，那这时候就会怎么样？你看哦 ，A 就会，假如 A， 我们现在说 A 掉在这里，假设我 A 是这里 ，A 是这里，那因为 A 的绝对值大于 B 的绝对值，所以 B 呢，一定是。这边，B， 这一个 B 的，因为 A 的绝对值大于 B 的绝对值，比如说 A 是正二，那 B 一定是，比如说负二、负一，对不对？一直指这两个。那既然它是负二、负一的话，它距离这里，距离这个红线这里，距离红线这边，是不是小于等于二？对不对？所以我说这个图很重要。你看，你 A 的绝对值大于等于 B 的绝对值，那 A 距离这边的距离，假如是 A， 对不对？那么这个 B 距离这个红线这边，它一定会小于等于 A， 对不对？这样 OK 吗？这样没问题，没有问题吧？对不对？因为我刚刚跟你讲说，你假如是负的话，就是它距离这个一零零零多少，对不对？那我现在。B 是负的，然后 B 的绝对值是小于等于 A 的绝对值，所以这一段的距离就是小于等于这一段的距离，对不对？那你现在两个把它加起来哦，你两个把它加起来，这两个把它加起来，它一定会怎么样？它一定会超出这一段。你看，你现在把 B 在这里哦，不是绝对值哦 ，B 哦，因为它是负的，所以它是在这里，对不对？然后 A 是在这边嘛，所以你现在把 A， 然后 B 是这一段嘛，好 ，B 是从0到这里，也是一点，或者是一，对不对？所以它是从这里到这里。那你现在把它加 A 是这一段嘛，所以它加起来是不是超过这里到这边来，对不对？那超过到这边来的话，就代表是什么？它会进位啊，这里会进位。因为这边是1000嘛，所以这里面就是，然后你超过到这边来，这边就是正的，
好，你民法这边1000你把它看作000，然后底下一个是001，再底下一个是0010，那这一直排下去。那所以你可以看到说，在这种情况之下，它会超过1000这里，但是会进到这一块，啊，这一块这边是正，啊，我把这图画的。然后这边呢，就是01，所以这边是正，那这边是001，这边是101，然后底下，那又开始就是001。好，那我们这一个状况呢，就是 A， 假设 A 的绝对值比 B 大，那么拿 A 是正的，所以 A 一定是在这里某一个地方 A 在这里。好，我没有说完全把它画在这个格子上面啊，就这一块，然后呢 ，B 一定在这里，这一块，你绝对值。好，那这一块一定小于这一块，对不对？那所以你现在把 A 跟 B 加起来哦，那 B 在这里 ，B 在这里，所以你从这个 B 这边把它加上 A， 那因为 A 比这一块大，所以它是不是会到这边来 ？A 加 B 就掉到这里，比如说 A 加 B 就掉到这边，那掉到这边来是对的，对不对？为什么？因为 A 是正的 ，B 是负的，加起来应该是正的，对不对？那也没错，它也掉到正的这一块来，对。然后它加起来，它一定会大于1000，啊，因为这里是1000，那所以我就要把这个一，这里原来加起来是1001，那我就要把这个一最左边的这个一，这个让它进位啊，把进位丢掉。好，所以撞墙墙的话就没有问题了。那撞墙墙会怎么样？你看，因为你 A 是正的嘛，所以 A 一定是零，最左边。那个数字一定是零，对不对？然后 B 是负的，所以它最左边一定是零，这个是 A， 这是 B， 然后你加出来的结果 A 加 B，A 加 B 一定是什么？一定是这边是一，这边是，对不对？这个是第三位，那这个是进位，对不对？为什么它一定是这边一定是零？因为它进到这个正的区域啊，这里的正的区域啊，然后这边为什么会一？因为它跨过了1000，这个一，对不对？所以你把 A 跟 B 加起来，啊，在这种情况 A 跟 B 加起来，它一定是这样，这边是零，这边是一。好，这边因为 A 是正的，所以它第三位一定，这是第三位，第三位。好，那所以这边是零，那这个第三位也是我们所谓的 MS。就这边所谓的 MS， 那 MS 是什么意思 ？MS 就是 most significant。most significant 就是最大的有效位数，叫 most， 就是最重要的那个bit。那通常我们在二进位就是最左边的那个bit。所以你假如是三。这个三位数的二进位，那最左边这个第三位就是 MS， 啊，所以这个 A 的 MS 就是零，那 B 的 MS 是一，因为 B 是负，然后你加出来的和哦，这里是零，对不对？因为它进到这一块去，然后这里一定是一，因为它跨过1000。好，这个是这个情况，那这个情况没有和。我们先把它放在这边，等一下我们再来讨论这个。好，这是第一种。好，那第二种呢？
啊，所以不管你是 A 正 B 负和 A 负 B 正，它都是这个情形。对，假如是 A 负 B 正，好，那只是这个跳上去，对不对 ？B 在这个在两个位置 ，A 在一，这个 A 是一啊，啊，加出来结果是一啊。好，所以这是 A， 假如 A 大于 AB， 拿着 EB， 拿 EB。假如 A 小于等于 B， 那假如 A 小于等于 B， 你这个 A 是不是比较小？这一块会比较小，然后这一块呢就比较大，这个 B。啊，它距离这里就比较大，这个是 B， 就是。对不对？那这 B 在这里，就从零零零啊 ，B 就在这个位置。那你现在把 A 跟它 A 在这个位置，你现在把 A 跟 B 加起来，那是不是 A 把它加到 B 上面来？它会不会超过一零零零？不会啊，因为这一块比较大，这一块比较小，对不对？所以你看 A 加 B， 你说掉到差不多在这里 ，A 加 B， 来。它掉在这个位置是不是负的？因为从100到1000，这中间都是负的。哎，没错啊，对不对？当你是 A 的绝对值小于 B 的绝对值的话，那么 A 加 B 出来是负的，对不对？好，啊，所以在这种情形，在这种情形，好，我们就变成是。A 零 ，B 一负的，那这个你把它加起来，假如是 A 绝对值小于等于 B 的绝对值，你会发觉它是什么？就是这里，这个跟这个加起来是一，这里是一，对，然后没有进位，这里是这个加起来这里啊，啊，最左边第三个边加起来这里，然后这里有进位一，对，那这里是没有。这里加起来就是跟这个 B 的这个一一啊，所以这里是一，然后没有进位，啊，也就是这里没有进位，对，就是这种情形。可是它加起来是负的，那这个答案也是对，对不对？它就是掉到这个负的范围，那刚刚就是掉到这个正的范围。好，好，这个是我们讲的 A 正 B 负。好，那我们再来第二种，讲 A 正 B 正。好，假如 A 正 B 正，好，那我们就要考虑 A 是零，然后 B 是零，对不对？这两个的第三个倍的都是零，那第三个倍的都是零，你看我们 A 正 A 导致 A 在这边，假如 A 在这边，啊，然后假如 B 在这边。那只要这两个加起来不会超过100，啊，换句话说是小于100，那么我们就说它没有进步。那这两个只要加起来它没有超过100的话，就代表它是正，对不对？他说你做出来，哎、欸，就没有异位，所以就加起来是加起来了 ，A 加 B， 这是正点，啊，这个异位也是零，对不对？这个进入也是零。哎，这种情形是 OK 的，对不对？它没有异位，那、啊、这个也是 OK， 这个也是 OK， 好、哦，刚刚这两个、这三个都 OK。但是呢，假如 A 零、B 零加起来，然后它超过100，对不对？你看，你 A 跟 B 假如两个都正的话，它会超过一点，但它会不会超过100？不会啊。因为这两个一半的加起来最大不会大一整个，对不对？啊，那这边它只要超过100，那它是不是在负的这一边？对不对？哎，所以它出来就是这样，就这一边是一，这边是一，啊，就是哎，对，这第三个变成为是一。然后第四个变成为这里，因为它没有超过100，对不对？它说这里就不会有机会。啊，这个是错。
种强强就代表说 A 跟 B 加起来为一位，所以这个结果就是错的，因为 A 是正的 ，B 是正的。好，我再往上。那比如说 B 是正，那 A 加 B 它就会超过这里，它就会超过这里。对，你把 B 这么大，加上 A， 哦，加起来就在这边了。A 加 B 就在这里，对不对？本来超过了，那超过的话，它超过一点点，但是它不会超过一点两点，对不对？那所以第三个 B 的就会变成一，但是它不会进位。好，因为你只要一进位的话，就代表说它超过一点两点，对不对？好，所以这种情况是错的。好，好，我们休息一下，好，因为他们那边在录影。那我只要不没有下课的话，他会做记录。